气运被夺，先天元气也没了。从今往后，我大吴有龙凤相护，定当国运兴隆，繁荣鼎盛。那怨龙毒会让你永世不得翻身，朱远，你想清楚了吗？只要能变强，那又何惧？真想让他无法活着离开将军府。我要成为你的臂膀，我要一切障碍不得加之你身。今日此地便是你陨落之地。就让我看看那周家圣龙能否度过这一关。手对身。